今天分享的是不被大风吹倒。人和人交往还是要少说话，克制表达欲，平静温和就行，不自卑也别炫耀，不要为了获得共鸣就说个不停。想想哪次滔滔不绝后带来的不是悔恨。不管你多么善良，当你没有价值时，就算你温柔得像只猫，别人都会嫌弃你掉毛。所以无人问津也好，技不如人也罢，你都要试着安静下来，做好眼下该做的事。人除了生病以外，你感受到的痛苦都是你的价值观带来的，而并非真实存在。你要相信人间的事，只要生机不灭，终有抬头的日子。卷也好，糖也好，不被大风吹倒就好。在这个大风飞扬的时代，如果不能前进，就踏踏实实站在原地，不后退，不堕落，不下沉，本身也是一种进步。